你们好，今天老师要带你们一起来做练习。首先，先拿出你们的这本书《Latihan Berhitung A》，然后从后面打开，找出5月6号2021年的练习。好，那小朋友们，第一个字呢是“画”，画。那小朋友们拿出你们的铅笔，跟着老师按照笔顺写哦。首先，先写横、竖、横折、横、竖、横、竖折、竖、横、竖、横折、横。竖横竖折竖，再来横竖横折横竖横竖折竖，再来横竖横折横竖横竖折竖，再一遍横竖横折横竖横竖折竖。好，那小朋友们自己继续写，写到这写三排，跟上一次一样，我们写三排。好，我们接下来看第二个字，来，来，来。好，老师跟着老师的笔顺一起写哦。首先，我们先写横，点，撇，横。竖撇捺，再来横点撇横竖撇捺，再来横点撇横竖撇捺，再来横点撇横竖撇捺，横点撇横竖撇捺。小朋友们跟上一个一样啊，我们写三排啊，写在这儿，写三排，一二三，好吗？那小朋友们，我们今天的练习就做到这里，小朋友们记得大家多复习哦，小朋友们再见。